下面我们介绍第三个问题。第三个话题呢，是关于梅兰芳和孟小冬的交集。这个话题可能感兴趣的人很多，而且因为前些年的这个媒体上的热潮啊，所以好像很多人，都能够对其中的八卦，耳熟能详。实际上呢，他并不是现在媒体上才热潮，他们两个人之间的交集啊，可以说从一开始就是媒体关注的一个焦点。那么，首先我们要从梅兰芳的婚姻状况说起。我们在第一个问题，就是梅兰芳的艺术生平里。其实讲到了，梅兰芳1909年嗓子倒仓以后，母亲又去世，心情是很不好，所以家里呢就给他说了一门亲事，让他和同为梨园之后的年龄也差不多的王明华结婚了。婚后呢，很快他们有了一儿一女。但是，不幸的事情发生了。梅兰芳和王明华所生的一儿一女，很快就因为当时的医疗卫生条件，夭折了。这个在旧中国呢，是很不奇怪的，我们今天的小孩生下来以后，从0岁到6岁，要打无数次的、无数种的各种。应对各种传染病的疫苗，才可能比较健康的生存下来。在旧社会没有，所以呢，梅兰芳和王明华的一儿一女很快夭折了，而王明华在这个时候呢，又得了肺病，也就是说，他们很难再有自己的孩子。那么之前我们也提到过，梅兰芳的父辈。有他的伯父和他的父亲兄弟两个人，而这两位呢，梅玉田和梅竹芬，只有梅兰芳这一个男孩。所以从宗嗣的角度，梅兰芳有一个家庭义务，叫做监条两房，也就是说，伯父和父亲的香烟都要靠他一个人继承下去。所以他理论上来讲，就需要有很多的孩子，并且呢，他还可以拥有同时拥有两房正妻，因为王明华的身体原因，因为他们不能再有孩子，所以呢，梅兰芳身边的很多关心他的人，就帮他选择了，第二位妻子，也就是梅兰芳的启蒙老师之一，吴灵仙先生的一个女学生，她的名字叫福芝芳。福芝芳比梅兰芳小11岁，在1921年的时候，他们两个人结合了。结合以后，福芝芳很快就为梅兰芳生下了不止一个女儿和儿子。那么，紧接着我们前一个话题，渐渐的，梅兰芳和孟小冬开始了舞台上的合作。渐渐的，人们在当时的一个娱乐报刊娱乐性比较强的一个报刊叫《北洋画报》上，开始发现一些很神奇的报道，比如说画面中的这张图，梅兰芳对着灯影，好像在做一个什么动作，然后呢，两边各有手写的字，一边写着"你在做什么呀"。一边写着"
我在做鹅影。当时《北洋画报》连载了很多天，好像都在预示着灵界大王的梅兰芳，他的身边开始渐渐的出现一位不同寻常的女性。再后来，就出现了梅兰芳和孟小冬变装的合影。如果放到今天呢，很多事情就司空见惯了。微博也好，微信也好，各种自媒体出现的各种明星八卦，各种各样的情况。这个当中呢，真中有假，假中有真。如果两个人啊，两个主人公，这个故事当中的男主人公和女主人公，任何一位是娱乐界的一线明星，在今天都是一个极其引人注目的话题。如果这两个人都是一线明星，更是如此。那么，站在我们今天的立场上，我在想，梅兰芳和孟小冬，今天年轻人最流行的一句话就是，在一起，在一起，在一起。如果他们当时无论以何种形式，他们真的在一起了，恐怕所有的观众，都不会特别反对这种情况。换句话讲，也许他们会觉得这真是一对非常好的组合。那么，当然，感情是感情，婚姻是婚姻，婚姻有时候要有道德和社会的一种限制。那么对梅兰芳来讲，我们前面说了，他有同时拥有两位正妻的权利。很快，王明华因病故去了，所以呢，理论上，福芝芳和孟小冬都可以是梅兰芳的正妻，同时拥有。不过，在这种情况下，有一种变化是观众所不太愿意接受的，就是当孟小冬和梅兰芳他们真的生活在一起以后，孟小冬就几乎很少再能在舞台上演出了。这种情况，不要说是在1920、30年代的中国，就即便是在今天的日本，可能大家还能够回忆起当年红遍中国的日本女明星山口百惠，她结婚以后就离开了工作，就从此淡出了公众的视野，好像日本的很多女明星还是这样的。啊，她在结婚以前，特别的，引人注目；结婚以后，她就不在荧幕上出现。那么，孟小冬和梅兰芳在一起，他的演出机会也自然会受到非常大的限制。我们今天来猜测，以孟小冬的性格，以他的艺术地位，他恐怕会很不愿意接受这个不得不接受的事实。这一点他和福芝芳不一样，福芝芳曾经也是演员。但是他和梅兰芳结合以后，他就非常，合格的成为梅兰芳背后的操持家务，成为他背后的支持他的那个女人，他可以放弃他的舞台生活。但是孟小冬不一样，所以当他们特别琴瑟和鸣的那段时期渐渐过去以后，两个人之间恐怕就不那么和谐，尤其是他们对于各自事业上的追求，是会产生一定的矛盾和冲突的。
十年以前，陈凯歌导演有一部非常著名的电影，就叫做《梅兰芳》。我们可以看看当时的那张电影的海报。扮演梅兰芳的是黎明，扮演孟小冬的是章子怡。他们两个人的眼神，虽然距离当年的梅孟二位还有很大的差距，但是这个眼神告诉我们，他们扮演的剧中人，在电影当中是有一种很为尴尬的状况。而梅兰芳的事业在这段时间里边不断的推向顶峰。我们刚才说1929年年底，他到美国去交流演出，获得了美国两个大学的荣誉文学博士学位。载誉归来以后，他和孟小冬之间的感情不断的挂起红灯，并且渐渐的走向终结。这个终结的最典型、最激烈的一个爆点，就是1933年9月5号、6号、7号，在天津大公报上发布的孟小冬紧急启事。在这份紧要启事里边，孟小冬回顾了自己的艺术生平，说他小时候学习表演以后，初窥皮毛，便出台演唱，借为生计，历走京沪汉粤菲律宾各部，忽忽十年，正式休养。旋经人介绍，与梅兰芳结婚。请大家注意，这里用的是结婚。冬当时年岁幼稚，世故不熟，一切皆听介绍人主持，明定尖挑，尽人皆知。这说明孟小冬特别要求要明确自己的在梅家的这个身份地位，乃兰芳含糊其事，于条母去世之日，不能实践前言，致名分顿失保障。因为据说1930年梅兰芳从美国回来以后，他的伯母去世，因为我们前面说了，他的伯父和伯母也是需要他来供养，所以伯母也是他的条母。而他伯母去世的葬礼，孟小冬想要去参加，结果被人拦在了这个仪式的外头，拦在了梅宅的外面。据说当时拦住他的人称呼他为孟小姐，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他认为我是梅兰芳的正妻之一，我理所应当要来参加这个家族的重要的活动，结果被人称为孟小姐，也就是他所说的，致名分顿失保障。说虽经有人劝导，本人辩论，兰芳盖至不理，足见毫无情义可言。冬自叹身世苦恼，复遭打击，遂毅然与兰芳脱离家庭关系。是我负人，亦人负我，世间自有公论，不待冬之赘言。最后，自声明后，如有故意毁坏本人名誉，妄造是非，小惑视听者，冬唯有诉之法律之意图，勿谓冬为孤弱女子，遂自甘放弃人权也，特此声明。在这份声明里啊，孟小冬用了很多现代的词儿，比如说结婚，比如说法律，比如说人权。
这份声明，这份启示，措辞非常之强硬，可见他和梅兰芳之间，在这个时候，一定是产生了不可调和的矛盾。不过呢，另外一个事实是，我们现在看不到任何文献材料证明梅兰芳一方对这份紧要启事有过任何书面的说明。换句话讲，双方对这件事情并不是有一致的观点和看法。但是结果只有一个，就是梅兰芳和孟小冬，他们从曾经琴瑟和鸣的在一起，到这个时候，他们彻底断绝了关系。梅兰芳和孟小冬他们之间的交集到这儿差不多又可以告一段落，因为我们现在真的没有特别确切的证据证明他们在1949年以后还见过面。